给你要的钱。那是给我的零花钱。哎呀，这炸鱼了！看看，哇，哪来这么多小鱼仔仔？你尝珊珊买的花生，可好吃了，蒜香味的。不是说去我干妈家拔萝卜吗？走，我们去。现在今天好大的太阳。他炸个驴子就好，你吃得好好挑着。你昨天这个的话，烫了，好看吗？这绣的。没有，我昨天染了一下。他那个人说我很适合烫了的，给我卷了一下，他说让我试一下。把的火铲上拉着往起，把的再拿起。小贝，我鱼炸好了，卡捞不起啊！就炸好了，那我们走吧，好看的。你看，好吃。太咸的，洗下个都记好了。滚了肿，滚了什么？好，我再把你一条，你一半不吃。你莫去偷着人。走，我们大部队出发。我用这个杯啊、哦。这我们全家都把我干妈的萝卜全部拔完了。昨天刚插萝卜，这两个一直搁那歇，我来试插萝卜噻。这么好的太阳晒萝卜条最好了。这谁家的白菜种的好好啊？这是绿，这全部都包心了，你看。皮加老母的这个，不掉出来呀。这胡萝卜没怎么长。啊，你包这个啊？在沟里啊？嗯，就这里。两块大萝卜没？哪个这个两块大萝卜？秋云几把个萝卜他们。这怎么扯啊？全部都拔了吗？拔个都扯。你真是一点都不客气。好的，伸张牙齿。干嘛炒的？夹起来，过来夹起来。真的不好，这个是萝卜。我们哥哥最好，过来夹起。我吃三个萝卜有三粒。可能可能，哎。我打的啊，你打的。啊，那是他这个打我平时的就说的。他便宜，我妈还是去别人家里买。这下去扯了我干妈家的免费萝卜啊！他早就让娘子来扯了，娘子没来。这种最好了，泡酸萝卜。那太小了，你拔的。这个萝卜又嫩又胖，又有个性。啊，兄弟，他包的我挺急，包我们的米皮，我提前都给他送去的。哎呀，危险！挑得起来，挺轻松。我的天！这萝卜哪个是干？我公公婆婆偷了人家半块地的萝卜，现在我这个儿媳妇去给人家交差，走。这看着别人家的这白菜孙子，我都想做贼了。走，那不是干妈家的，我交不起这个差。干爸在葡萄园里面。是的，他们在搭葡萄架子。走，我们直接去葡萄田。把这个筐放这里吧。对啊，背上背下的，我以为他给你焊身上了。这今年又要种葡萄啊，干爸？你不是说今年不种了？你鱼缸弄严的，你鱼缸太亏，你要租。哎，到了明年干，要租一点子呗。他们家师傅的。你看他们家师傅在租啊？嗯，我十块。啊？我十块钱。哦。你看全部打起来。哦，你要把锅里个棚。就那，那你那字、啊、给过啊？嗯，全部打过一去，两些就不给的。每年个开支，你看有点日子，记得是，再打起棚个，我买的，这怎么？你穿凳子是怎么子了？啊？你在头头家里，你穿安个怎么子了？你看那个，那你房间整个个叫柱子啊，搁这顶两柱来了。哦。嗯，那个顶两柱，一压一进入这个那个嘞。哎呀，好新的！你把根穿，不挖新的，你挖新的不行嘛，肯定要挖新的。挖新的棚子就喂，全部是监工精细，那得风一大大风就会出个去。哎，搁当金满金。我干爸干妈也是不容易，去年说等他把他儿子供应的。大学毕业上班赚钱了，他们就不种葡萄了，种葡萄太辛苦了。
哦吼，今年我弟弟毕业了，但是他们还是闲不下来。这我干爸种葡萄越来越专业了，现在还全部搭了这样的棚子。干爸，我们回去了哦，你坐吧。什么干妈？那个米去了。他下一块土挑米去的。啊，但是袋子是，人工没了。是我的。啊，我已经开始了哈。啊，行了，来。老大，我干嘛？你拿着了干嘛？这应该的。你要把我按我按一了，你干了不到一。没事的哈。小萝卜，我插给你一块哈。哇，这草给人的感觉就是春天来了，鱼草。走回去，我回去要拿个本子把干爸干妈这些就是重要的人的生日全部记，那确实哦，记起来，要不然也挺尴尬的啊。干爸生日那天好像干爸打电话了，我们俩正好在姑姑家，不是养着吗？他还问我们好点了呗。嗯，但是就是没想起来那天干妈生日，所以趁着今天过来拔萝卜，给我干妈补一个红包。往年都是我爸我妈告诉我的，今年可能他们自己摇了，他也没起来。哇，这个小羊羔好可爱，多大了这个？不知道。走到半路，我这个表哥在干糖，有好多的黄鸭叫，你就这样下去啊？嗯。你那？哎呀，他叫，他叫。放这里面吧，正好家里面还有几条，今天晚上做了。听到没？听到了。难怪叫黄鸭叫，它黄色像鸭子一样叫。我们是来拔萝卜的，还是来做鱼的？哎呀，它还真的会叫。我真不客气了，表哥，这拿走了啊、哦！他还把这条柴鱼给我们了。那不放在盆，再进去洗去洗哈。好。对，跟阿表放到还放着。睡着了。走，回去吧，回家吧。那我真拿走了，哎呀，这今天捡了一路的便宜，今天捡了一路的便宜，娘子。能吃饭就扔了呢。你无语我，我你他的捡，我无语你扔我他的捡，那也是哦。贝贝，你看这里有什么？我的这几条可以吃一顿呐、啊，好大一条的。我吃要吃。走，你挑到那个塘边上去吧，我挑不起。先把这个叶子给弄了，给鸡鸭吃。估计城里的姐妹们羡慕死我们了。去甘肃牵两头牛来，这大把的青草青菜。其实去喂鸡喂鸭，哇，这萝卜好嫩。你挑到那个塘边，我洗啊。我来洗，这水太冰了。这个地方太小了，我放不下呀。我的鞋子都进水了，好气人。啊，还是你们这边方便一点哦，洗点东西。那必须的。我跟你说，这个萝卜条一做出来，啊，邵东的老乡又流口水了，听着就不行了。你看像这种就不行，就只能给猪吃。哦呦，珊珊在炖猪脚，这里我都闻到香味了。今天晚上又得胖三斤。想当年就是凭借那一罐萝卜条就征服了你的胃啊、哦、那不是，是那次有事情你把我护在身后的那次征服了我。去那个奶奶那里再洗第二道吃的东西，搞干净一点。娘子，萝卜我洗完了，你明天就有大太阳就切着晒哦。那洗萝卜辛苦，你洗萝卜辛苦了、哎、你们做猪脚的人辛苦了。